那接下来又该到我和韩庚一起来开讲哈，韩庚也是应该是第一次来开我们的这个优雅盛典奖吧。我觉得很荣幸。 对，能开能第二个来在这开讲，那还更荣幸的是能跟孙红姐一起来开讲。是，谢谢。其实我觉得韩庚的胆量还蛮大的，因为很多的男艺人很少敢站在苏红姐旁边。没有，郑飞，你知道，因为我很愿意跟帅哥一起开讲，太帅了。像我心一直在蹦蹦的跳，对。真的。对对对。OK。很紧张，很紧张。OK。很多的人问说。 今天你们在水立方到底要做多么大动静的活动？我觉得说多大动静不在乎，只是在乎说在座的将近500人给我们优雅盛典作为支持，这个让我感动到现在。也谢谢各位的到来。顺便我觉得说，在这做活动不算什么，就是政府非常支持我们。今天从现在开始，从我们举办活动开始，一直到午夜，水立方将为中国优雅盛典变成红色。 这是我们应该值得骄傲的。当然，韩庚，我们接下来不喧宾夺主，我们接下来要颁我们的大奖。好，没问题。你先来看吧。你来看，我紧张。我更紧张。2011时装 L'Officiel 公益优雅大爱榜样，刘嘉玲。 嘉玲姐，恭喜！有请嘉玲。她是21世纪今天的女星中。